大家好，我是博士论文组编号10003参赛者，今年很荣幸入围第15届从业论文大赛。我的题目是台北市社子岛开发案探讨机械学习复杂适应性观点。目录可分为前言、文献与理论回顾、研究模型建立、研究发现与讨论、结论与建议。在前言部分，我们来看社子岛的现况。社子岛目前所看到的是低层的楼房以及铁皮屋工厂等。在1970年的时候，台北市政府因黄龙计划把社子岛禁建，然后现在的台北市长为了兑现他的政治诺言、选举诺言，所以推出了生态社子岛，但受到当地居民的反对抗议等。这个议题值得我研究探讨。好，我们来看社子岛的地形状况。社岛是由淡水河、基隆河所冲积的三角洲，它是台北红利最低洼的地区。每逢台风、豪雨都会淹水积水。1963年的时候，格洛雨台风造成社子岛大淹水，水淹3公尺，所以台北市把它列为黄洪期禁建区。在研究方法方面，可分为4种。第一个，文献分析法。文献分析法收集有关于社子岛开发案作用者以及复杂虚型系统，还有机械学习等文献作为文献的探讨。二，田野调查法是2020年、2022年走遍了社子岛全岛，然后并参与当地开发案的公听会、说明会。三，深度访谈法，访谈了28人，共为五大类人。第一类是政府官员、政治人物、专家学者，还有社区居民，还有企业厂商这五大类。问卷调查法可分为2种，第一个是博士的正式问卷的发放，第二个是博士后的问卷的发放。透过了因素分析以及集群分析、机械学习预测来分析社子岛开发案。在文献回顾方面，有 Goose、Gill、季平、Road， 还有 Paco 等。在理论回顾方面，有 Road、叶宜成、张培昌、张立秋等。本研究是采用多层前窥式类神经网作为本研究的类神经网预测的分析，可分为输入层、隐藏层、输出层。隐藏层的话，有1到100层可以作为深度的学习。研究模型的建立。本研究是引用了这个 ROD 复杂适应系统的架构加以修改，成为本研究架构。记制作用者的互动过程及结果。互动者的过程，它就是受到内外环境影响；作用者的互动过程是受到公共利益、自我利益的影响。结果是依赖、适应、分歧、涌现等结果。从2014年演化到2022年。本研究假设元素有五个假设：一是房地涨价，二是利益冲突，三是愿景程度，四是搬迁意愿，五是沟通奖励。然后这5个假设影响到社子岛和决策的分析。研究发现与讨论。在研究分析的结果是作用者的互动形成复杂性系统。二，作用者的作用受到内外环境的影响。三，作用者利益的分歧。四，作用者之间的互动呈现涌现的结果。二，因素分析 （Factor Analysis） 结果，在总变异量表的大意的因素总共有5种，是房地涨价、利益冲突、愿景程度、搬迁意愿、沟通奖励等。然后在总动量是69.451，达到这个合理的解释范围。在集群分析 （Cluster Analysis） 的结果是高配合群2.16，他认为利益冲突很重要，以这种沟通奖励能有效化解冲突。二，中配合集群25.03，关心改建搬迁及未来愿景。三，配合集群23.54，不愿意搬迁，拒绝沟通。四，
机械学习 （machine learning） 预测分析结果有4个方案：政府主导、承包外劳、公司合产。BOT 透过机械学习方式选择政府主导，理由是错误率最低，加权学习错误率是7.86%，为最佳的方案，最低的方案。然后五因子权重比较的话，以搬迁意愿100%利益冲突94.4%为政府决策最佳的考量。结论引建议：结论，应用复杂适应系统 （CS） 具有优势，在都市开发案经由作用者互动角力而决定的。作用者的作用力越大，对互动的结果越有利，反之越不利。政府机关要积极主导互动的方向，导向更开阔、更优质、信任的都市开发。因素分析 （Factor Analysis） 加强验证访谈结果。量化分析的因素分析，在涉及到公共和共同的因素，房地涨价、利益冲突、便捷程度、搬迁意愿、沟通奖励，加强验证了实话访谈的分析，既是作用者互动的过程及结果。集群分析 （Cluster Analysis） 发掘配合开发案的居民，高配合度是的居民强调利益冲突及政府有效沟通。中配合度是关心改建搬迁未来愿景。低配合度居民是不愿意搬迁，拒绝沟通。创举是机械学习 （machine learning） 应用的公共政策，在4个方案中，机械学习选择政府主导，理由是错误率最低，并加强提升了居民搬迁意愿及化解利益冲突。最后建议是扩大公民参与，引导作用者良性互动，建立多样互赖诚挚对话机制。好，以上是我的报告，请多多指教，谢谢。